各位董事、来宾们，晚上好。百年的冰华历经了无数的风霜，承载了无数的祈愿，见证了时代的变迁。今夜，让我们一起聆听历史的回响，一起追溯过去的绚烂，共谱冰华的乐章。大家晚上好，我是小琴，我是大勇，我是阿信，我是小钟。今晚让我们来看一场梦，一场百年大梦。百年大梦，哎，阿信，一百年到底有多长啊？一百年有三万七千多个日夜，三万七千次日出与日落，那么多啊！一个人，一群人，一所学校，一百年会经历多少次的挫败与成功，又会经历多少次的欢乐与泪水呢？如果有一个人活了一百岁，那么他会见证一些辉煌走向没落，也会见证一些微弱成为伟大。他会明白所有的可能都可能不会成真，所有的不可能却成了今天的事实。如果有个人活了一百岁，他会见证一间小小的校舍在历经战乱、挨过贫困、挺过风波之后，依然屹立在巴生海滨之地。他会惊叹一场百年前的华教大梦，转眼间就成了眼前的真实景象。今晚让我们来看这场百年大梦是如何一步一脚印的梦想成真。爷爷，爷爷，哎，冰冰，不要跑这样快啊，小心等下跌倒啊！爷爷，你在种什么？啊，爷爷啊，在种树啊。种树？哎，为什么要种树？啊，因为啊，爷爷要种一棵大树。以后啊，给你遮风挡雨啊。那么小颗的种子啊，要什么时候变成大树？哎，这样就要等到你长大了咯。哈，要那么久？哎，好，那等我长大了，我就在这里建一栋大房子啊。以后跟爷爷在这里一起乘凉，就不怕风吹雨打、热晒雨淋了。哎呀。到那时啊，爷爷已经不在了咯。哎呀，为什么爷爷不在？哎，冰冰，来，爷爷告诉你啊，这颗种子啊，之后会变成幼苗，然后啊，再变成一棵小树，最后啊，再变成一棵大树啊。所以啊，以后你要好好照顾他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爷爷。哎，以后我会告诉我的孩子，这颗种子是爷爷种下的。哎，冰冰乖，来，跟爷爷一起浇水啊。来啊，哎呀，来浇水啊。
百年河流横似梦，冰花梦想沾光芒。百年传承立雄壮，桃李芬芳梦飞扬。百年冰花辉煌越张扬，用传承心中梦想璀璨。冰花荣光引你我去献章，百年梦永不言伤。千千百年耕耘过希望，心奉献守校园汗水换。冰花今生你我扬帆远航，冰花人桃李盛放。
教友聚会办得蛮不错了哈！哎，对呀、啊，我看到我以前教过的学生，他们都回来耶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而且啊，他们现在都是成功人士了，每个都穿大鞋呐、啊。哎，真的吗？哎、啊，你还记得？哎，老师，老师们好，老师们好，哎，老师们好，老师们好，老师们好啊！我们举一下哦，来敬老师们一杯，来，好、啊，好啊、来、啊，干杯！哎呀，首先呢，先向你们两位介绍一下。这个是我教过的最强班长小丽。哎呀，没有没有，老师们好啊，张老师好。小丽吗？我以前也教过她的。现在呀、啊，到我跟你们介绍我班更强的班长啊，这是凯盛。老师们好，好久不见，小老师，我记得你，你教我数学，非常印象深刻，老师。哎，那老师你是教过我数学嘞，我也是你班啊。哪里？你记得我是吗？伟鸿吗？最捣蛋那一个。老师。这样你还记得我是谁吗？是第一班的那个宋坤子啊！对呀、啊，哎呀，老师终于回来看我了。给你们讲，我班的模范生。哇、哦！哎呦，真的很久都没有看到你们了。你们啊，怎么也不知道回来母校看看？哎，老师，说来话长，毕业过后大家都在外面打拼，不要讲回来母校。就连我们同学之间啊，都很少见面了咯。要不是冰华今年大事举办校庆，校会举办聚餐，我们几位老朋友啊，都不几次才会那么齐人啊。是啊。那今天回来母校，感觉怎么样啊？没什么变化吧？哎，有啊，老师的头发都变白了。太敢讲了，还不是被你们这几个学生气的。哪有？我看你们。也变了很多啊！哎，是不是男的变帅啊，女的变丑了、哎？你们才变丑！你们现在呀、啊，都变得成熟稳重了，尤其是小丽，越来越有女人味，听到吗？哎，不过说真的，看见你们那么多校友回来母校叙旧，我真的很开心，但是同时又有点感慨。如果你们这几位学生有关注冰华，其实这几年来呀、啊。招生人数方面只能说是一年比一年还要少，如果这种情况不断的持续下去，我真的不知道冰华还能支撑多久了哦。哎，大家好，董事好、哦、很开心看见那么多年轻的校友愿意回来冰华看看，相信你们啊也开始回忆起许多念书时的往事了吧。哎，我老人家今年就要退校了，身体不行啊，不能再这么操劳啦。哎，董事，这些年你也辛苦了，现在有静红做代理董事长，您也是时候功成身退了。哎，只可惜学校如今陷入低潮，你们毕业那年是6年前吧？啊，当时学校还有1017位学生，时隔6年，学生人数只剩下700多人啦、啊，学生人数节节下降，
真叫我们这些老董事忧心忡忡，又岂敢退下呢？董事长啊，所以我今天举办了这个聚餐，邀请了那么多校友回来母校，也是希望他们可以教人们改革母校的行列。毕竟啊，我们都不愿意看见母校继续低迷下去，对吧？对，我们当然不愿意。尤其刚从老董事这里了解到了冰华是如何艰辛和草创，又经历了大时代的各种困难，一步一脚印才走到了今天。知道了前人的努力之后，我们更不能让冰华在我们这个时代走向没落。嗯，为了母校的未来，我们也贡献一份自己的力量。下一个十年就是关键，我们要赶紧招兵买马，壮大改革冰华的团队，你们说好不好？好好好，那冰华改革就靠我们了。嗯。1988年，董事会开始革新校政，容纳更多的校友参与校务以及进入董事会。董事会与校友会共同拟定发展计划事宜，而校友会进行改选，董事会也进行了一次人事大换血。全票通过，让我们恭喜校友邱建宏先生正式出任新任董事长。谢谢大家支持。好，全票通过，本次会议议决，新任校会会长由西岸松坤校友出任。感谢大家支持。为带领校友会给予董事会全力的配合，推动冰华的改革。在座各位都是冰华校友，让我们一起为母校改革献力。好。在经历一系列的变动之后，冰华的两大支柱董事会与校友会顿时生机勃勃，一个由校友力量所组成的改革大军正式集结，迈出了冰华现代化改革之路的第一步。校友会与董事会齐心协力，带领冰华上下筹办了义演、义跑、义卖等等筹款活动，都受到民众的热烈支持。而随着款项的到位，五层楼新校舍也在1990年迅速的落成了。名声并非一炮烟，校友董事心相连。冰花心意照百年，高歌传颂新校园，校舍新楼一生辉，一马烟炮不觉累，百万筹款红土展，百年冰花无形长，勇敢前进冰花人，未来世界任我们，梦想飞扬心永恒，传承。你好，请问你有亲戚或孩子是准备报读中学的吗？有啊，我是来自冰华的招生团队。你看，这是我们的学校，而且我们硬体设备都很齐全。可是我觉得服装的收费太贵了，不好意思，你再考虑一下。不好意思。你好，妹妹，我是来自冰华的招生团队。你看，这是我们的学校，而且我们的老师都很专业的。可是我爸爸妈妈已经报名另外一间中学了，不好意思。这样啊。你好，
请问有亲戚或孩子是准备报读中学的吗？啊，有啊有。你看，我是来自冰华的招生团队，这是我们的校舍。读中啊，这个是读中啊，读中太贵了，家里没钱。我们会有优惠的。太贵了。你好，妹妹、啊，请问你报读中学了吗？哈，我才二年级而已嘞。哦，年级，没关系，你先拿着我们的宣传单回家给妈妈看。哦，谢谢你。焕然一新的校舍为迪洛多斯的母校带来新的气象。然而，改革的步伐才迈出了一步，他们就遭遇了一个沉重的打击。就在大楼落成的同一年。冰华中学的招生人数迎来30年以来的最低点，更新的校舍，更少的学生，这是大家都很难接受的事实。各位，报名人数太少了，今年全校只有616位学生，怎么办？阿甲，不要再垂头丧气了，招生人数低落是由于多因素而造成的。不要因此就否定了自己的努力。你说的没错，现在我们的硬体已经更新了，我们准备好了，接下来我们要做所有软体的改革。毕竟啊，家长们愿意把孩子送到一所学校就读，看中的还是学校的教育品质吧。没有相应的教育品质，再华丽的校舍也只是一个空壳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需要一位有魄力的校长，一位能配合改革步伐的校长，在短期内提升冰华的教育品质，才能说服家长们让孩子成为冰华子弟。有人选了吗？有，他也是我们的校友，王建妮校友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给我这个机会，我会带领冰华走向更辉煌的未来。大家，让我们来商讨，让冰华变得更好的方案吧。于是，从董事会、校友会到校长，冰华迎来了一个办校团队都是校友的时代。在王校长一系列的推出下，比如美术特别班和商科预备班的设立，学生人数开始回升。董事会也取消教师一年一聘的旧制，以改善教师薪酬待遇，学校向心力更为凝聚。3年内，学生人数逼近1000人。朝着地不要转移，上下一心向前行，享受欢欣教学经，冰花是生命巨星，同学校友是代情，改革宏愿雄心心，冰花三校心协力，教育荣耀生命旗，勇敢前进冰花人。共同努力下，完成了一系列的建校大计后，就功成身退。冰华三校级机构要有更好的发展，必须要有各自的校地，我想这也是大家共识吧。过去10年，我们专注于冰华中学的改革，都无暇处理此事。希望接下董事长这个棒子的人，可以带领冰华三校级机构完成这个重大任务。松坤啊，来天下电脑大师，就拜托你了。好，我一定会全力以赴的。1998年，谢董接下了领导棒子，正式开展新的冰华改革阶段，使冰华有了更多的突破和大跃进。冰华改革是再见，风采闪耀三校间，共筑校地新家园，未来校园辉煌远，传承肩膀出心间，冰花前校许宏愿，风雨无畏迎艰险，筑光牺牲梦百年，勇敢前进冰花人，未来世界任我们。传承。
在经历好几年的努力后，宾华一二校终于在2002年先后获得两块土地的限售，停滞许久的迁校进度终于露出一线曙光。而且谢松坤董事长还召开了三校机构联席会议，并成立了宾华迁校及发展九人小组。而小组成员以及三位热心董事先借出一大笔钱作为购地定金。没错，所以宾华一校和二校终于有了自己的校地了。很快的，在2006年，宾华一校的新校舍已经盖好，正式启用。哎，阿信，那原本的校舍呢？大勇，原本的12间旧教室啊，摇身一变成为了学生宿舍。啊，小琴，这样是不是说宾华中学可以招收更多的外地学生了？没错，阿信，宾华中学的学生来源更加多元，校园的气息啊也变得很不一样。小琴，宾华一校成功搬出去了，那宾华二校呢？二校啊，二校就没那么顺利了。为什么啊？反对学校校地害人，反对学校校地害人，反对学校校地害人。各位家长请稍安勿躁，新校地太远了，我们坚决反对学校，反对学校校地害人，反对学校校地害人。各位家长请你们先冷静，迁校对学校发展来说是好的。好，好什么好，迁校这么远，我们的孩子要怎么上学？对呀，这完全就是一场阴谋，反对学校校地害人，反对学校校地害人。你们先听我解释，其实学校不需要再解释了，有什么好解释的，我们坚决反对迁校，反对学校校地害人，反对学校校地害人。我们绝不妥协，我们要下一步去反应，你们等着收我历史进步，我走。哎，家长们，这个事还需要迁校？就规划好决定。端好，端好，端好，端。经过我们教育部的讨论后，宾华二小新校舍的突车，我们不批准。可是端，我们已经把校地找好了，很多家长也同意我们迁校。我们也只是依法行事，根据教育部的规定。迁校必须获得家长100%的认同，只要有一个不同意，我们就不能批准。可是段，那只是很小部分的家长，大部分家长都同意了啊。对啊，可否请教育部再慎重思考最终决定？抱歉，规定就是规定，我们不能破例。规定就是规定，请你们回到内部自行讨论解决吧。段，我们已经带了数百位家长的联名签署，请您过目。段，唉，我都说了，事情根本没有那么容易解决的。我实在是不明白那些家长，就因为校地远了一点，有必要那么冥顽不灵吗？为什么不能顾全大局呢？真不甘心啊，花了那么多力气，好不容易又找到了块新校地，工程图也画好了，汇报会的那一天家长们也同意了，后来就冒出60几位家长说校地太远，为了反对而反对，搞得我们努力都白费了。那现在我们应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没怎么办，我们绝对不能放弃。我去找美伦。哎，不要冲动，打打妈妈是解决不了任何问题的。对呀，我想他们一定是误会了什么，我认为我们还是可以再去沟通沟通的。其实我们是不是应该听一听家长们的心声呢？虽然只是一小部分，不过他们还是家长啊。对，我非常赞同他的讲法，我们大家现在
是不是应该重新思考一下签下这件事情的利还有弊呢？还有什么好想的？这个计划我们很早就定案啦，他们根本就是为了闹事而闹事。所以你的意思是只要放弃这项计划了，对吗？我没有讲过要放弃，我只是希望大家。你那管是放弃吗？你在说什么？放弃？我们什么时候说过放弃这两个字啊？从头到尾只有你在提放弃。对，从一开始到现在只有你讲过放弃这两个字。对呀，我们是宾华前校级发展九人小组，我们承诺过必须团结一致完成前校这项计划的。计划都进行这么久，你们现在却因为区区几岁闹事的家长要求重新思考这项计划。你们现在说这些话有信守过承诺吗？有吗？喂，我们现在又讲过什么没有信守承诺的话啊？你们超过没有？刚才教育部官员才叫我们内部商讨解决，难道这就是我们商讨的方式吗？啊！请各位，我刚才就不应该提出那个建议。你为什么需要向我们道歉？应该现在该道歉的人又不是你。其实你们知道我在乎的是什么吗？我知道，我们都知道。我们这里每个人有谁是不在乎宾华的？我们都是宾华人，我们吵，我们闹，我们艰苦奋斗，我们遇到挫折，都只有一个目的，都是希望我们的母校可以越来越好，宾华可以越来越好。对啊，各位，办教育本来就不容易，那么多年来先贤们都是秉持着再穷也不能穷教育的理念挺了过来。我们宾华走过了80多年，历经了多少风风雨雨，挺过了多少黑暗，都没有倒下，这一次又怎么会因为区区60几位家长掀起的迁校风波而停滞不前呢？各位，你说的对，没有什么是解决不了的，就算是最黑暗的时候也总会迎接明天的曙光的啊。真的能吗？都搞到上报章了。宾华校园是我的家园，暗夜笼罩那未来可远，
信守承诺，彼此心相连。浅笑的梦却不容有变，家长反对声响彻天边，法律为何阻我们向前，秉持传承教育的理念，捍卫真理真相在心间。能看见曙光吗？确定这是对的方向？如何安抚愤怒的家长？却听见许久会有希望。舆论风暴，一个个如同刀枪，自尽匮乏，雪上加霜。难道能做到的就只有这样？正义的呼声划过黑夜，铭记承诺，使命不忘却。重重高山，我勇敢跨越。为这教育和冰花校园，学子们个个心心。期盼崭新的学习家园，曙光会照亮无尽黑夜，要在阳光普照的明天。你看见曙光吗？坚持就会看见希望，前路就是我就在不远的地方，不畏艰险，朝着星球不断的理想，永远坚守我们的家，迎风助力美丽的冰花。你看见曙光吗？看见曙光，前路就是我们的梦想，不畏艰险，永远坚守我们的家，永远坚守我们的家。并不是敌人，但同时我们也要进行另外一个计划。另一个计划怎么说？我们要去见一个人。见一个人？虽然有关当局不批准，但看起来当年的华社都很支持千孝的决定。没错，随着民间的声音越来越大，他们要见的人啊，也不得不出面了。他们到底要见谁啊？不好意思，让你们久等了，副部长很快就要过来了，请你们在此稍作等候。好的，谢谢。这次一定要成功啊。副部长他们知道。哎，抱歉啊，刚刚开会来迟了。副部长好。好，副部长好啊。好，副部长好啊。好，副部长好。副部长好。好，副部长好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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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你们找我有什么事情吗？副部长，关于迁校的事情你也应该清楚了吧？是啊，
我很佩服你们的努力啊，部长。今天我们的到来，就是希望教育部可以促成这件事，这将会是一个造福学子的决定啊。嗯，我个人是十分认同迁校这个决定，但也希望你们内部可以先解决矛盾，然后我们再照章行事，可以吧？可是副部长，你身为一个决策者，你应该了解，没有一个决定是可以获得100%的认同的。有人得意，当然就会有人有所牺牲啊，这个道理你也认同吧？我明白，可是既然我们都非常确定建校的决定是好的，是值得我们去完成的，那为什么我们不能联手达成这个目标呢？没错，现在的确是有一些反对的声音，我们内部也出现了一些矛盾，但我们也在努力的沟通啊。大多数家长认同，华社铺天盖地的呼声，教育部都听见了吧？那为什么我们不能尊重大多数人的声音呢？对啊，副部长，今天我们不是空口说白话，心怀理想，却没有付出行动。要校地，我们把校地找好了；要图册，我们把工程图准备好了；盖新校舍的钱，我们也正在筹了。冰华上上下下、心心念念的了十几年的迁校行动，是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啊！对呀，副部长，我们现在就只欠教育部这股东风了。好吧。谢谢你们特地前来说明，我会和部长再好好讨论。你们先回去吧。谢谢你，谢谢部长。你们觉得这事成吗？难说，我们还是回去等消息吧。嗯，走吧。他们竟然去找了副部长，那后来怎么样了？他们回去等消息，等来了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，你想先听哪一个？好消息吧。好消息就是批准了，批准了，二校可以搬了。哇，快看，真的啊！真的吗？真的。二校通知，成功了，二校可以搬了，快看，成功了，真的成功了。那坏消息是可是我们有一个坏消息，谢董他们真的寄来了。好啊，那我们去法庭见。哎呀，反对的家长还真的寄来了律师信啊，事情好像又变得更复杂了。但是他们没有因此而停下自己的脚步，依然继续新建新校舍的步伐，只不过他们也面对了一个新的难题。各位，根据现在的建筑材料价格，承包商重新估算了一下，盖新校舍要花的钱已经远远超过当年的预算了。有超出很多吗？哇，怎么那么多？这个预算都过了那么多年，建筑费也不知道涨了几多了。让我看。哎呀，头痛，又要找钱了。哎，这次就算我们头痛脚痛肚子痛，也要把钱找来啊。经过那么多次挑战，我们不差这次。说得好，冰华，动起来，动起来。于是冰华三校七机构发动了两次大型义演活动，竭尽所能地筹措建校资金，民间纷纷热情响应，顺利筹集了款项。2008年的南洋黄茂十大义演获得广大社会热心华教人士热烈响应，筹获了253万8888令吉。
2009年的中国新疆歌舞团慈善义演，也获得华社鼎力支持，捐款突破百万令吉。冰二的新校舍在2009年顺利落成，原址则已交给冰中改建宿舍。联邦法院宣判反迁校分子败诉，必须支付堂费，但校方选择不追究，撤销控诉，达成和解，持续了4年的迁校诉讼也就此落幕。
来到了2010年之后的冰华继续稳健前行。2011年1月5日新学年开学，冰二学生人数近700人，冰中人数突破1300人，而冰一学生人数更是增至1631人。为使本校成为七个习惯领导力学校，我校谢松坤董事长将七个习惯的培训课程引进本校，让七个习惯更生活化，全面融入师生教与学的生活中。校长早安，同学们早安，你们知道吗？我们冰华自2012年推行七个习惯至今，已经有11年了。同学们，如果将七个习惯运用在生活中，那么你们将会成功成长，人生也将会闪耀光芒。校长，什么是七个习惯？七个习惯就是在这世界的舞台上，人人有梦想的翅膀，我们都要展翅飞翔，让自己闪耀着光芒。一个习惯，我的指南，引领我们追逐梦想。摆脱慵懒是座高山，积极遵从七个习惯。主动积极，以终为始，要是第一。双赢思维，直逼前进，统合纵向，不断更新。积极和回应之间，给自己思考的时间，打破消极，主动出击。我要，我会，我喜欢，我可以。习惯二，以终为始，心智创造，后而实际创造，前程结果我能清晰看到，明确知道什么对我们最重要，规划人生绝对不被迷惘打倒。在这世界的舞台上，人人有重心，有效的自我管理，固有本末，是由始终之所先后，择经道义。习惯四，双赢思维，双赢品格是基础，双赢关系要建立，双赢体系要建造，双赢过程是必要，是必要啊，是必要。在这世界的舞台上，人人有梦想的翅膀，我们都要展翅飞翔，让自己闪耀着光芒。七个习惯，我的指南，引领我们追逐梦想，摆脱慵懒是座高山，积极遵从七个习惯。主动积极，以终为始，要是第一。双赢思维，直逼捷径，统合纵向，不断更新。同学们考卷了，小袁同学，恭喜你80分。谢谢校长。于胜同学，恭喜你90分。谢谢校长。海胜同学，恭喜你进步了70分。哇，谢谢校长。同学们，七个习惯是文字化的原则，我们要用实际行动去实践它。我们唯有真正的把七个原则贯彻到生活里，并成为习惯，那么你们才会成功。你们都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校长，那剩下的三个习惯呢？前面的四个习惯是主动积极、以终为始、要是第一、双赢思维。那第五个习惯呢？第五个习惯啊，就是心聆听，不是给予正确回应，诚意了解绝对不是控制话题，不怕沉默，努力摆出深入交际，知彼解己，一起做个优秀自己。习惯六，统合作
曲求全，画一致线，你的或我的或相互妥协。永远记得一个原则，你的加我的，你的加我的，你的加我的，那才是王者。主动积极，终为是要是第一，双赢思维，致密切记，同行中小不断更新，自己是自己人生最大的资源，所以必须不断提升各个层面。我的身体，我的精神，我的智力，缺一不可，随时接受社会的考验。我们勇敢面对世界的挑战，不畏大浪，不畏困难，追求智慧和内涵，激发潜能，超越自我，莘莘学子依然成长。在这世界的舞台上，人人有梦想的翅膀，我们都要展翅飞翔，让自己闪耀着光芒。习的习惯，我的指南，引领我们追逐梦想，带多勇敢要是第一，双赢思维，致密切记，同行中下不断更新，这是我们的七个习惯。我叫冰华学生，无论在学术、体育还是联课活动中，都交出优秀的成绩单。学校的硬体设备继续升级，在刘明标副董事长的统筹下，图书馆和讲堂陆续翻新，体育馆和大礼堂也重建成功了。2019年，我校获得非常大的专业认可，除了获得七个习惯领导力教育灯塔认证，还获得了教育部颁发的五星级品质教育证书，成为全国第一所五星双认证的中学。还不止呢，我校的教学成就还获得了许多专业认可，学生的表现也屡屡传出得奖消息。就算这长达将近3年的世界级灾难，新冠肺炎疫情也无阻冰华迈步前进。没错，在面向百年、展望未来之际，我们有了下一个10年大蓝图。的诗篇，滋养心灵，燃起求知的意念，引领未来探索未知的期间，扬帆远航，冰华人为学子间。10年一梦，梦实现，冰华10年新章篇，蓝图昂首阔向前，百年风雨肩并肩，冰华与人永在时代的前沿。在这土地上传承文化底蕴的理念，是冰华人坚定使命担当的信念。在这土地上信守承诺的灌溉盛宴，让冰华之花盛开在每个师生心间。冰华方略 MH437，现代和谐促愿景，智情逆商好品性，四 Q 皆高样样行，三语多元的能力，七个习惯领导力，冰华创新教育的使命，学子思维的启迪，学子思维的启迪。10年一梦，梦实现，
新唱片，蓝图昂首阔向前，百年风雨肩并肩，冰花与人永在时代的前沿。冰花百年最美的校园，巍巍蓝图绘就更美好的时华，啊，在干嘛？爷爷，啊，你看，这是什么？啊，落地生根啊！你哪里摘来这片叶子的？那大树旁的草地那里。啊，哎呀，爷爷，啊，为什么它会叫落地生根？哎，华华，来。爷爷告诉你，这种植物啊，它很神奇的。只要啊，它的叶子一掉在地上，它就能继续生根、生长和繁殖。哇，这样厉害！哎，所以啊，它也叫打不死。哎，打不死。啊！哇，好厉害！哎，爷爷，啊，你又来大树这边乘凉啦？哎，对呀，啊。哎，花花，爷爷考你一个问题啊，你知道这棵大树几岁了吗？啊，100岁。哎，猜对啦，花来，啊，真棒啊！哎呀，爷爷，你忘了吗？啊，你曾经跟我说过大树的故事啊。你说后面这棵大树是100年前他跟他爷爷一起种下的啊。对呀，啊，对呀，啊，对呀，啊。哎呀，没有想到啊，100年就这样过去了。哎呀，爷爷，爷，啊，我再跟你一起种一棵，嗯。哎，落地生根，哎，然后把它变成100岁的打不死。哎，好好好，那么快点回家拿花盆。哎呀，哎，好，等等爷爷，不要跑这样快啊。哎，爷爷快点。哎呀，时间来到了2023年，疫情缓解，学生们老师们终于可以如常的上课。久违的人潮在这建校100周年之际，在这座崭新的大礼堂聚在一起，见证历史。今晚我们一同聚在这里，欢庆冰华迈入第一个百年。一场百年大梦，100年前种下的华教大梦，经历过战乱，挨过贫困，挺过风波。现在的冰华已经成为参天大树，屹立在巴生海滨之地。走过昨日，梦非梦，冰华百年，梦成真。冰华精神，永垂不朽。让我们祝冰华100岁生日快乐。冰华是梦，冰花绽放，星月更云转，璀璨光芒。冰花百年，星火相传，用于承担浩荡出辉煌。百年树人风华扬香，信守承诺，永续光芒。百年扬帆，梦想眼光，忠诚情谊，展翅翱翔。百年冰花，辉煌越张扬，永传着心中梦想璀璨。花荣光，引领我续弦章。百
正茂萦绕南方，绚丽犹如彩虹光芒，悬浮之下过云弘扬，一一回应与桃李芬芳，努力奋进忠诚信仰，全力艰辛守望师长，同心同德一心同享，大道长生明年百年飞翔，百年冰火辉煌越张扬，永传承心中梦想璀璨，荣光因你我续前程，百年梦永不远生，百年明光辉煌越张扬，永传承心中梦想璀璨，荣光荣光因你我续前程，百年梦永不远生，荣光百年之梦，梦成真。刚才的表演精彩吗？好看吗？那么随着礼炮的拉响，我们的百年之梦也落下了序幕。感谢台上所有的演员以及幕后的工作人员，让我们把掌声再一次送给他们。让我们掌声有请主创团队上台谢幕。感谢 Team 剧团刘嘉荣导演，感谢舞台总监王冠廷教练，感谢技术指导陈俊荣教练，感谢木卡空间李月一及其团队，感谢编舞刘佩金教练以及 Miss Adam 助教，感谢灵魂震动的陈俊杰教练吴翔助教，感谢歌唱指导萧志全教练，同时萧志全教练也是今晚的特别节目嘉宾，感谢刘静茹教练，感谢造型设计陈林烟老师，感谢所有的工作老师，请主创团队的老师以及教练们留步。接下来我们有请董事、校长以及贵宾们上台进行大合照。
准备好哦，三、二、一，百年之梦梦成真。百年之梦圆满结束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晚安。